可以帮助前面的六条更容易圆满啊。那所以你一合掌一供养，就代表了各位今天背了，来，十供养，十善业，十波罗蜜啊。然后你一合掌，这只手代表佛菩萨，这只手代表众生啊。放在自己胸前代表自己，念一下《法华经》里面来，心、佛、众生合为一体，三无差别啊，这叫入法界体性，无有分别啊。所以那是无有分别的去做这样子的供养。所以你供养的时候不是光供养佛，供养谁？那也是供养佛、供养众生、供养自己啊。所以布施，我们供花，用这个花供养佛，就用这个花让鬼道、地狱道都变成莲花世界。供养花，让你的内心里面只有爱没有恨，好不好啊？啊，所以一个很会生气的人，我们有一句话：左手、右手念珠，左手枪，这样拿着花，你不接受，这样啊，就像一个男人，我爱你，你不爱我，好利息。那不行，佛教里面是不可能有这个事情啊，因为我爱你，然后你去爱别人 ，OK， 只要你喜欢，因为我爱你，只要你快乐，没有恨的爱，没有嫉妒的爱。那我们希望每一种供养都要达到这三个目标，所以各位在家里一定要多多的供养，因为你在供养三个方面，在念是供养诸佛菩萨，供养所有众生。供养自己及冤亲债主啊，你欠人家债的，你的祖先如果没超度啊，流产胎儿啊，然后你也要供养他啊，所以一支香一杯水，那各位每天在家里都要做这样的供养。好，那这样各位都了解了，今天这些花漂不漂亮？漂亮。你要观想供养所有日本的佛塔，好不好啊？佛像，包括台湾，包括大陆，包括世界各，包括在缅甸有很多的佛塔，那你都要观想。而且这些花，像各位供养，不见得要买花，你在路边看到一个漂亮的花，你马上观想，嗡啊吽，啊，没有主人的你都可以供养哦。就像各位看到今天天空很美，你马上嗡啊吽，用这个漂亮的天空供养啊。那水很美很干净，供养。那像日本很多庭园漂不漂亮？哎呦，漂亮！里面还有鲤鱼哦，最美的景，你马上看到，嗡啊吽，供养供养啊！就像你愿意把它照相，回去给你家里看，你给爱人看，就是因为你要把美的景给他看，就是不是供养他？你供养，所以凡是你看到所有美的东西啊，你就先供养诸佛菩萨，也把很美的东西要供养你所爱的人，也把美的东西供养哎呀痛苦的人。那些众生，所以在我们再看一些花哦，而且花上面都有名字哦。这些供养的名字，保证将来至少升天。而且我们给他观想，观想那么多功德，他就大了，他变成百千万亿倍功德。所以各位，观想的力量很大啊！真言宗里面最重观想，观想就是把一朵花观想成整个世界都变花，供养了整个。法界的佛供养了整个宇宙的人，蟑螂蚂蚁都供养他，那你这样一朵花是不是变成百千万亿倍功德？那让供养的人变成很大的福报啊！那请问这个供养的人用他的名字出，他将来升天了，知道因为你帮他观想，他升更高的天，他会不会成为你的护法？那不是你福报很大吗？你就不用出门赚钱，他就我找钱来给你啊！因为你把他功德变大了。就像我们出家人被供养，我们出家人就好好的替他观想，然后修行，然后供养者将来就会有福报嘛。啊，那我们出家人也可以结很好的善缘，成佛的资粮，所以互相帮忙。有没有看到花？人家说有，用心看。有没有看到佛？有。有没有看到众生苦？有。那你现在再念一次供花，把这最美的花让每个佛都高兴起来。然后把这美最美的花供养你所认识的人，包括祖先，包括可怜的众生，然后又把这个功德回向给别人。各位要观想百千万亿盏灯，灯代表菩提心，
在黑暗的地方有光明，来让所有众生脱离黑暗。灯也代表佛，佛代表觉悟圆满，大日如来。那众生代表黑暗轮回，所以希望所有众生的心灯，那佛性都打开了，有智慧了。所以各位，你在家里灯打开，你马上嗡啊嗡啊，因为这个灯亮了，所以就可以看清楚真相了，就可以离开黑暗。你要把生活当作修行啊，当你洗澡的时候，当你喝水的时候，当你穿衣服的时候，都变成一种供养，也变成一种慈悲啊，这是佛教的意义在这个。佛教它只是一个真理，希望这个真理引导走入你的生活啊，让你的生活变成一个有意义。讲到徒游，希望各位呢，如果有大众浴室啊，你多送一些毛巾啊、肥皂啊，啊，甚至有，我看这次有看到很多人在拜33观音啊，流汗啊，你能够给他一点点水，他洗洗手啊，或是毛巾擦擦脸啊，你有什么好处？生生世世皮肤漂亮的不得了。徒游的意思呢，徒游就是给这个最好的水，让它消除不好的热啊、饥渴啊，甚至在路边奉茶给人家喝啊。像今天这种法会，下回如果有，你就买了500瓶矿泉水，一人一瓶哦，再最好两瓶就带回家一瓶啊，因为有法会加持过的水给人家。譬如说你先生脾气很不好，他就是火大，那你要供水，替他供水，你把水给人家喝，你先生就不会有脾气啊。所以水有很多的功德啊，特别在佛陀时代有个难陀，他叫美男子。为什么叫美男子？因为他经常用水让出家人洗澡啊，供养出家人洗澡，给路人洗澡，所以他变成一个美男子啊，还生在一个做佛陀的弟弟啊，堂弟叫徒游。供水果有一个特殊的加持，你当然有很多功德。比如说你很喜欢吃素，结果你的先生儿子很喜欢吃肉，你也没办法，那怎么办？那各位要去买那个水果味道特别香的，然后把它盖子盖起来，然后在佛前给它打开，那个味道强不强？所以这种清净的水果蔬菜的味道就可以对治他爱吃肉的那种味道。那他以后闻到了味道，他认为好闻的就是水果而不是肉。佛教的方法就是这样啊，你脾气不好多供花啊，那花代表慈悲忍辱，然后来回向给你那爱发脾气的这些人啊，所以他就会改变他。所以灯代表智慧，比如说你现在儿子天天玩手机，玩智慧手机，你讲也没用，那你要帮他在佛前多供灯，供灯，灯代表智慧，就引导他的智慧不会去玩手机。就是佛成佛的目的，他要把他的力量给我们，但是佛的力量给我们是靠着我们对佛的信心跟供养啊。就像各位，你会去供养出家人，请问供养出家人会不会发财？会啊，如果他真的在修行，他身上有个功德嘛，我们供养他10块可以变成1000块、1万的功德，那叫福田。所以可怜的人也是我们的福田，有修行有道德人是我们的福田，对我们有恩的人也是福田。所以很简单的说，你给儿子10000块，还不如供养妈10块钱就够了。因为你供养妈妈10块钱那种是孝顺，儿子呢，儿子是讨债的多一点，你欠他债没功德啊。所以你去供养对你有恩的、很可怜的、值得尊敬的，这个叫三福田啊。所以在家里要供佛，你经常这样的供养，也可以把这个功德布施给别人啊。虽然你是学佛啦，你的亲戚朋友可能没学佛，你的功德可不可以给他？但是你要有功德才可以给他啊，你可以把功德回向给他，因为他缺这个功德吧啊。所以各位，你儿子不喜欢读书啊，看不下书，那你就经常去国外帮助那些失学儿童，买不起课本读书的，或是印好的经供养出家人，用你的儿子名字去做，他就种下他喜欢读书的因，喜欢看经典的因，然后再把这个功德回向给世界上所有没有钱读书的小孩，那福报更大。这是佛法告诉我们改变的方法啊，就这样。再来，
供养食物，特别我们前面有这么多食物，特别我们今天写的牌位啊，所有念下来，日本境内所有孤魂野鬼，世界各地所有孤魂野鬼，以此供养，回向汝等同享甘露，离苦升天。啊，供佛也要用食物，供天神也要用食物，供人也要用食物，动物更要食物，恶鬼道更要食物，所以食物有种种功德。那我要教各位一定要会背，因为各位每天你都要吃东西，然后你每天都要把这个东西拿来做供养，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饼干、一杯水。那供养的是这个四个对象，背一下，供养三宝。供养护法神明啊，像日本这么多天照大神啊，伊势斯特米达啊，大辩才天啊，啊，再来供养六道众生啊，供养父母祖先、冤亲债主，所以你每天都要供养，特别日本的饭特别好吃啊。那各位，你至少用那一碗饭供养，虽然你可能你家里不能吃素。啊，有肉，啊，那个不用，就那一碗饭就可以，啊，所以我教各位怎么念，背起来好不好啊？啊，念下来，供养佛，供养法，供养僧，供养护法善神，啊，供养父母祖先，冤亲债主，供养一切众生，嗡阿吽，嗡阿吽，就记住，记住。供养佛法僧三宝，供养护法善神，供养六道众生，供养冤亲债主，包括祖先啊，胎儿啊，啊，你儿子在生病，也供养他身上的冤亲债主，这样他很容易好起来。然后最后你就拿一点点米饭，拿去我窗户打开，放在树下布施，我撒一点点水可以。那因为我特别要讲是各位每天都要吃饭，日本乌龙面也好吃啊。啊，昨天他们导游带我们去神户一家自助餐，叫什么安什么斋，对不对？蔬菜特别多，那我就在那边看，嗡啊嗡，嗡啊嗡，把它供养完。啊，你不是你吃的，就是说这一家店满满的水果，你经过的时候就观想这么漂亮的水果，嗡啊嗡，嗡啊嗡，给它观想。你去吃东西，外面有那个假的饭菜，对不对？那你也可以记在脑袋里面。啊，都给他观想，最变成素食的、最好吃的、最香的，嗡啊嗡，嗡啊嗡，这样供养，啊，那这样你就24小时，你都在时时每天可以做很多很多很多的功德，啊，好，那各位要观想啊，身上有没有戴黄金戒指啊？又要带来，供养，啊，你要把这个世界都变成黄金珠宝，最好的。供养，所以各位送给人家最好的东西，加一本佛经，对吗？快不快乐？啊，世间最好的宝，黄金珠宝，但是解脱最好的宝就是经典啊，送到一部《地藏经》啊。那我们这次特别印了一本小本的《地藏经》，啊，各位可以带在身上。希望下回有机会，《药师经》《金刚经》都有，最好有一点日文版，对不对？因为《地藏经》最好了。学佛一定要带念珠，不带犯规。你看日本和尚每个人手上都拿一条啊，对不对？很有威仪的、啊。这个念珠代表你的武器，因为以前国王要去打仗，一定要拿龙王如意宝珠，才不会被打输啊，啊被打败。那修行人一定要带念珠，代表什么？因为念佛所以断烦恼嘛，啊，因为念佛所以才不会被伤害嘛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带着念珠、代表保护自己。那你要随时拿起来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对不对？我忙你别迷哄。所以各位，但是现在你要把你的念珠，有时候我们会打手印、如果会打的人、他们有打手印，代表供养、五大部洲，整个须弥山，就是在观想供养整个世界所有众生。所以供宝珠，你也可以在佛前供养完，这样绕一下来供养。然后还有很多法师是把它放在里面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不是光念珠，包括念佛修行，特别真言宗人他们持咒啊，所以他这样就把这个持咒的功德也供养出去了啊。所以
那就时时刻刻都在做供养。再来反过来供衣啊，袈裟漂亮的衣服啊，供养三宝。那你要观想每一尊佛都穿着袈裟。我觉得我在日本这次在高野山，哇，他们出家人穿的衣服庄不庄严啊？哎呦，个个出来像皇帝一样啊！啊，像我们在台湾穿的是黑黑咖啡，代表惭愧，惭愧。啊，那事实上本来就要像皇帝，因为修真言宗、修金刚乘，我代表佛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每个人出来就走路这样，啊，像皇帝袈裟。所以你供养袈裟供得很大的，所以各位，如果你们要去供养，我劝你们去缅甸。缅甸一套女孩子的袈裟$7，七块。日本我看要$700，可能还买不到，对不对？缅甸要$7，有庄严。男生的12块到15块，最贵的老和尚的穿的$35，老和尚就哇，这一件好啊，啊。但是你供袈裟的功德消除很大的障碍，所有安全消除障碍以后，外表庄严有财宝，穿衣服好看啊，各种的功德。因为一个乞丐穿了一个袈裟变皇帝，对不对？那袈裟的功德嘛，你看穿袈裟所以就变得很庄严，以后你的外表皮肤啊气色很好，色泽柔美，穿衣服很奇怪，50块的穿在你身上看起来像5000块，有些人很可怜，5000块穿在他身上变500块，暗淡掉啊！因为你没有供袈裟的功德，好东西在你身上显现不出来啊！所以我想，同样两个人看起来外表不一样，气色高贵就是高贵，对不对？有气质，那有气质怎么形容？反正就是有气质啊！人家过去有供养袈裟，人家做什么功德，自然珠光宝气啊！就可以有那个感受，所以各位要经常这样供养。而且各位，你在念嗡阿吽，你的观想，哇，每个人都穿袈裟，对不对？啊，每个人都好庄严啊！珠宝的意思就是最好的珠宝啊，而且是莲花上面的一种智慧的珠宝，供养所有众生，充满一切。凡是帮助所有众生的，都是佛法。佛法没有分民族文化啊。就像这个人感冒，要么你给他西药的感冒药，要么你给他中药的感冒药，而你还会针灸啊，你都可以帮助他啊，所以这才叫学佛的。学佛的人不偏于哪一边啊，帮助众生的。所以各位在日本生活，你可以学学真言宗的修法、净土宗的修法，都学学啊。那日本这些神社看起来也很庄严。昨天我们去高野山下来有个神社，哇，听说那个神社是护持空海啊，变成狗，然后呢护持空海的，所以它本来就是佛教的护法。那佛教的护法上帝、玉皇大帝，特别日本到处有拜这个大辩才天、鬼子母。这个鬼子母很重要，念一下：一心祈请鬼子母菩萨慈悲加持嗡阿吽。如果你有时间把这个护法神名字背下来，护法神你在供养他也接受供养。特别这个欢喜母他有什么好处？来，照顾老人，照顾病人，照顾女人，照顾小孩，所以他叫欢喜母。欢喜母他是所有女神像里面看起来最漂亮的，他的皮肤永远是16岁女孩的皮肤啊。所以你修欢喜母法有个好处是，生生世世怎么样也不会老，对不对？而且照顾病人，所以生病的时候拿一碗饭供欢喜母除病。啊，欢喜母我们台湾人叫成母，就照顾小孩子的，一出生他照顾他到16岁，啊，那所以小孩生病的时候。我们就会用一碗饭放在他床旁边，感谢床母帮助他。所以那欢喜母特别对修行人帮助特别大。如果一个真心在修行的人一生病，那你跟欢喜母求欢喜母来帮忙你。所以这些都是佛菩萨示现成护法神啊。大功德天就代表发财，大辩才天代表声音好、口才好、智慧高啊。
那所以每一种每一种，那各位都要供养护法诸天啊。我们来日本，好像一般人都给我们一个讲法：师父，日本鬼蛮多的。刚刚我们早上吃饱饱的，跑去大阪城，跑到后面，我肚子饿得要命，我早上吃得很饱啊，啊，哇，这边鬼好多，我肚子饿死了。我说你讲，我已经很饿了，赶快买薏米吧。明明吃饱了，为什么？因为那些众生嘛，他求你嘛，他让你感受到他肚子饿啊，这还算不错了，他没有感受到他是生病已经不错了。啊，所以各位，我想修行就是要修到能够感受到对方的苦嘛。所以我们修行人每次吃东西啊，像他们今天拿一个冰淇淋给我，啊，师父吃冰淇淋，好好好，我才不吃的，偷偷拿到朝后面，嗡啊嗡，你们吃冰淇淋啊，哈哈，哇，难得加菜啊，平常都人在吃，他们没有人要供养他吃冰淇淋啊，啊。所以佛我们都会供养，神都会供养，就是可怜的众生没人供养。所以各位走到哪里啊，慈悲慈悲啊，我们都会身上带一点米，嗡啊吽啊。所以这次要来，就有些菩萨说：“师父你要去日本啊？”我说：“对啊，房间呢很危险，还好啦。”一进房间，撒两个甘露水，放几颗米，嗡啊吽。请问房间的众生对你好不好？哎呀，没碰到这种好人哦，这样啊，他什么时候照顾你？不用闹钟，准时叫你起床，因为你对他很好啊，你对他很好。所以各位，佛教只有教我们一个方法，你对他好，他就对你好，就这么简单。不要怕他，越可怜的你越对他好，他就对你好啊。所以我们很好，我们学佛就是相信有轮回，真的有鬼有神，这是一个日本有一个很好的现象，相信祖先很重要，相信有神，对不对？相信有鬼，而且更相信佛菩萨的力量，这是一个很好的一种传统文化，这也是我们唐朝佛教传到日本来的啊。不过讲到这边，我今天去大阪城，我必须讲啊。事实上，我们团体，我们这次将近100位去啊，我们以前都做过日本人的，现在只是换个时空，现在换我们做华人，所以你不能跟对方对立，因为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啊，啊，所以让你去了解。所以各位，你到哪里发生什么事情都没有巧合，没有意外，啊，绝对没有。今天各位来参加这边有排位超度法会，结果你回去头痛了，因为头不舒服，这个是代表消业障啊。你晚上睡不着觉了，代表还没超度完，继续超度啊。所以这些感应只是让你了解这些而已。所以你在任何地方做什么事情，你要想着未来，不是光今天逃避完就算了啊。老实说，各位，我们华人跟日本人外表上是不是日本人看起来比较白比较干净啊？有没有？因为他们不喜欢乱丢纸屑，我们华人就没看到啊，所以就是这样啊。所以一个外表看起来比较白，一个外表看起来比较多颜色啊，不一样。所以什么样的环境，我在英国，我们有一位居士，他要去请英国居留证，弄了老半天弄不下来。他说：“别人都拿下，我没拿下来。”啊，师父他逃漏税，在英国赚钱没缴税，所以你就拿不下来你的签证。那个主考官就看不看，他就后来他就。就把这些钱，他说：“师父，我报了好几次，也花了很多钱了，然后去放生也花钱，划一划，总共差不多2.9万英镑，29000英镑。”那我说：“你算一下，你逃漏税是吧？就是那个钱。”我说：“对了，应该可以过关了，缴完了。”所以各位，这是真理哦。你今天你到日本来，你也要缴税金啊，那你的做事业才不会有障碍啊。这是英国100%，
学佛就是了解这个真相，这个跟佛教没关系，佛只是看到这个真相告诉我们的人。所以我们住在日本，乃至我们这一次我会来日本，因为我本来就做过好几次的日本人，所以我才会来日本很多次，所以我去过的每一个地方都是过去是去过的，我见到的人都是过去就见过的。所以这次我在日本看到我过去式的妈妈，我还带她去拜我爸爸，她还不知道我在拜什么，拜完会讲说那是你老公，我是你儿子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来拜，对不对？她说你为什么要跑到这个坟墓去来？其他团员不让她来，他们不用来，我要来，你也要来，啊，我们去拜拜。所以就是这个道理而已。所以我想各位这一点，我们。了解佛法以后，你要相信每一像我们今天能够大家坐在这边聚会，都是我们过去是已经很多次聚会了，不然这辈子碰不到。所以你跟你先生，你跟你太太，你跟你儿子，都有很深很深的缘，只是你不知道。如果你知道，你就知道相处的方法。如果你，我譬如说，哎呀，为什么我儿子都不听我话，我怎么讲都听不听呢？你儿子过去是你爸爸，他听你话，他不骂你不错，还有点道理。他每次骂我，所以各位这些道理很简单，佛法只要让你看到真相，这没什么。事实上，看到真相，只是你心平静了，你就可以知道别人的真相。这很简单，水如果清了，那个相就会现出来。所以。你就可以有直觉吧，或许你看不见，但是你有直觉，这个人跟我有缘，这个人跟我有缘。所以有一次我去美国，还跟女生打招呼，师父，我跟你很有缘，我都不敢讲，过去我老婆。我说是有缘吗？好像没有。因为你又有直觉吧。我去印尼也有一个印尼人，他听不懂半句，每次都坐在第一个。我一看，这个不是我妈，就是我老婆。我看的样子不像我妈，对不对？他就执着，听不懂我要来看你。没有看到仇人已经不错了，看到仇人他就是要骂你，没事也要骂你。我有一次去不知道纽约，刚出来一个饭店，刚好有电话从口袋拿出来，就有个人跑来骂我：“出家人拿什么手机？”我又没骂你。对不对？骂了一顿，我赶快放口袋。以后我跟我们这出家师傅，公开场合不要拿手机，因为我们出家人不能拿手机。对不对？偷偷到厕所去讲，不能拿出来，因为他认为我们是古代的人。后来我就问为什么骂我，师傅不错了，他没打你不错了，你过去又打又骂他。哦，阿弥陀佛。所以这个世界。真是如此，你要相信。所以我讲这个时候，各位，你讲结善缘啊。我刚刚讲到米，我希望各位走到哪里啊，点个香，或是我去印尼，他们都会给我一朵花。印尼干嘛？拿这个花到那个巴厘岛，各位有没有去过？巴厘岛一定会拿着花对空中供养神，然后这花掉在地上供养地方神，所以他们就教我念一些咒语哦，这样。那就供养神，那你就跟当地的这些神明呢，因为巴厘岛最婆罗门教的跟佛教结合在一起，所以佛教是施食，婆罗门教拜神，所以他们就结合在一起供香啊、食物啊、花啊，窗户摆一个，后门口、前门口，做巴厘岛的女人很可怜，一大早要弄要20盘花，20盘至少，窗户、玻璃窗户、开车的地方，每个地方都要摆一盆，有香、有灯、有花摆在那边。尊敬他们，这也是巴厘岛成为一个很有神明很多的地方。所以巴厘岛去，你会感受到一种不一样的气氛，不一样的气氛，因为神的气氛啊。所以神社里面没什么，它里面真的有神嘛，很清净啊。只是说，这次我们有讨论，这个日本除了神多，就是阿修罗多，阿修罗就喜欢竞争的。喜欢竞争，压力很大，所以很容易要斗争，要打架，不太好搞了，意思就这样，派系很多，
所以当然每一个世界都有每个世界的共业，不一样的思想，不一样的共业。如果你到加拿大，到很多纽西兰，好像来天上。